1950年11月，寒冬，美国纽约，联合国总部，气氛异常紧张。时任萨尔瓦多驻联合国代表团团长赫克托·大卫·卡斯特罗，在那几天还真是有点激动了。虽说在联合国创建的时候就已经加入，但毕竟国家太小，很少能有挑头的机会。但这一次，这位卡斯特罗先生自是背后有人授意，他要玩大的。在主子的指使下，卡斯特罗先生要提案，要向联大提案，提一个他自己都弄不清楚，但在他看来足以让世界为之注目，让全球侧耳倾听的提案，西藏遭到外国武装的入侵了。以上种种发生在1950年11月，所谓外国武装入侵西藏，实际上是对中国人民解放军昌都战役的恶毒污蔑，而他有关西藏的提案完全是无视事实，信口开河，其背后自有一番国际反华反共势力的阴谋布局，目标很明确，矛头直指中华人民共和国。人民共和国成立当天，1949年10月1日，驻西于青海滩二寺刚刚坐床不到两个月的时事班禅额尔德尼却吉坚赞即发来电报，向中央人民政府主席毛泽东和中国人民解放军总司令朱德致敬，并代表西藏人民恳请中央政府速发一师进军西藏，则人民康乐有期，国家复兴可待。其实早在1949年初，解放西藏就已经作为人民解放战争的一部分被提上了中共中央的战略规划日程。随着平津战役中开创的北平方式范例，在接下来解放战争进程中的不断成功运用，力争政治解决和平解放西藏，也越来越清晰地成为了中共中央的既定方针。1949年9月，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通过了具有临时宪法性质的共同纲领，其中明确规定，中华人民共和国境内各民族实行民族平等、民族团结、民族区域自治政策和宗教信仰自由政策。同月，新华社、人民日报相继发表社论和文章，坚定指明，西藏是中国领土，中国政府和人民一定要解放西藏。实现国家统一，维护领土完整，是历史赋予中国共产党人的神圣使命。
西藏解放既是天道重任，更是历史必然。只不过对于这样的大势所趋，国际国内的敌对势力、分裂分子竟然就是执迷不悟，坚持分裂立场，妄图一场。1949那一年，西藏地区的境况非常严峻，不容乐观。当年夏天，就在拉萨大昭寺西南面的鲁固，西藏地方政府组织各大寺僧侣举行所谓的叩锅驱鬼仪式，扬言要把红汉人烧死赶跑。到了7月8日，打着清除拉萨城中潜伏的共产党，以防他们把解放军引进来之类的幌子，西藏地方政府下令动手，以武力逼迫国民党政府蒙藏委员会驻藏办事处的所有人员必须撤离西藏，史称驱汉事件。而就在事件发生后没两天，印度、英国、美国的几家通讯社便都发出了社论，鼓动西藏地方当局赶紧利用这一时机脱离中国控制。地方分裂势力、帝国主义分子沆瀣一气，乱我边陲，新中国政权既立，又怎可再对此容忍姑息？正如毛泽东在向中共中央西北局、西南局的军政领导所发出的电报中所点名，解决西藏问题不出兵是不可能的，进军西藏宜早不宜迟。1950年，新中国成立后的第一个新年，毛泽东致电中共中央西北局第一书记彭德怀，并同时转发中共中央西南局第一书记邓小平、西南军政委员会主席刘伯承、西南军政委员会副主席贺龙，作出如下指示：西藏人口虽不多，但国际地位极重要，我们必须占领并改造为人民民主的西藏。在电报中，除明确刘邓大军承担任务之外，毛泽东还对进军西藏的路线、时间、兵力部署以及战略重要性做出了详尽的规划和指示。而最值得关注的是这封电报的落款：毛泽东1月2日上午4时于远方。上午4时，那不就是凌晨4点吗？毛主席习惯熬夜，众所周知，但凌晨4点还未入睡，未免太晚了一点。毛泽东为什么会选择在这样一个时间发出电报呢？而那个神秘的远方又在哪里？那个曾经是绝密中的绝密远方，今天大家想必都已清楚。应斯大林的邀请，1949年12月16日，毛泽东抵达莫斯科，对苏联进行访问，历时2月有余。而1950年元旦，正是苏联领导人和苏共中央同意签署两国友好同盟条约的日子。1950年的第一天，毛泽东在苏联的日程会有多么紧张，可想而知。而对于西藏工作的念念不忘，想必也正是毛泽东在一天的忙碌之后，到了第二天的凌晨4点还在远方规划进军西藏的原因。6天之后，1950年1月8日，邓小平、刘伯承代表西南局致电中共中央并毛泽东，报告说：你指令人民解放军2野5兵团第18军担负先期入藏任务，接到批准后，各项准备工作即行展开。那个领土来说呢，地方呢，本来在过去就是中国的，它是说自古以来呀，就是这样。说西藏这块，其他地方大陆和东解放，成都战役，北配部队不打。军事准备在进行，政治工作也从未停止。同样是在1950年1月，中共中央批准西南局成立西藏工委，中央人民政府通知西藏地方政府
派出代表到北京谈判西藏和平解放事宜。只不过对于这样的敦促，控制西藏地方政府的敌对分裂势力竟然就是咬定一条，没得谈。1950年朝鲜战争爆发，西藏地方政府中的上层分裂集团有了动作。在帝国主义势力的公开支持下，他们调集手中的藏军大部陈兵金沙江畔，放言要和解放军决一死战。说到这儿，让我们再次回味毛泽东的那句话，解决西藏问题不出兵是不可能的。1950年10月11日，毛泽东在一份外交部呈送的报告上写下了这样的批语：朝鲜问题，中国不能坐视其邻人受侵略而置之不理；西藏问题是中国内政问题，人民解放军必须进入西藏。此时昌都战役已经打响一个星期。昌都战役，中国人民解放军进军西藏，如何实现以打促谈，以打促和？正义之战，威武之势，终究是不可挡的。国际政坛，帝国主义图谋兴风作浪，毛泽东主席如何坚定回击？任何外国对此无智慧的余地。西藏神圣疆土正在讲述。昌都山路，金沙江畔，石壁河滩，草木皆兵。这不是心理错觉，而是实打实的杀机。藏东昌都江达县岗托村，以金沙江为界，这边是西藏，那边是四川。65年前，人民解放军的进藏第一仗就是在这里打响的。昌都战役是西藏解放进程中具有决定意义的战役，而强渡金沙江则是具有决定意义的第一仗。倚仗金沙江6-7十米宽阔的水面，藏军妄图抵抗。1950年10月7日，人民解放军第18军左路部队发起渡江战斗，在炮火掩护下，军侦察营借助少量几支皮筏，依靠两岸藏族同胞运送粮食弹药，开路运输，拼死协助，从四川德格县强渡。整整一个白天的战斗结束之后，藏军溃逃，8人被击毙，而人民解放军部队伤亡达到30多人。从四川甘孜到西藏昌都的咽喉要道就此打通。时至今日，每逢年节，当地的藏族老百姓都会在这里挂经幡、转山，纪念金珠妈咪。解放军在藏族人民的心里，他们像菩萨一样普度众生，救人出苦难，所以藏族人民把解放军称作菩萨兵。现在人们所能看到的镌刻在石壁上的西藏字样，取材于毛泽东主席的题写，以告慰在祖国解放事业中献身的英灵。西藏地区的第一面五星红旗就在这里升起。正义之战，威武之势，终究是不可挡的。19天，仅用19天，人民解放军势如破竹，攻破藏军大部防线，藏军第9代本率部起义。时任昌都总管阿佩阿旺进美率剩余士兵放下武器，后来他被西藏地方政府指定为与中央政府和谈的首席代表。当时对这个当这个地西藏地方政府来讲的话，也是这个非常的恐慌啊。这个僧俗大会上头，阿佩
阿旺吉美呢，我父亲呢就是在会上讲西藏是中国的领土，西藏和中央的关系呢是中国内部的关系，内部的关系要在内部解决。那么与其是派这个使团去向外国势力去求援，不如派代表到内地去商谈和平解决西藏问题。以打促谈，以战促和，昌都战役胜利结束，沉重打击了西藏地方政府中的上层分裂分子，同时也极大的震动了总在琢磨着干涉中国内政的外国势力。他们不断吵吵嚷嚷，在国际舞台上兴风作浪，企图阻止甚至威胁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解放西藏事业。对此，中国中央人民政府、中国外交部严正声明，西藏是中国领土，任何外国无权过问。其中最给力的当属1950年10月28日毛泽东在外交部呈周恩来的报告上所做的亲笔批语。周并外交部应说中国军队是必须到达西藏一切应到的地方，无论西藏地方政府愿意谈判与否及谈判结果如何，任何外国对此无智慧的余地。好一个无智慧的余地，慧是啥意思大家都知道，鸟嘴。毛主席的意思非常清楚，解放西藏是中国内政，任何外国势力就不要再来叽叽喳喳。很可惜，话音未落，智慧的人就来了。昌都战役结束后不到一个月，中美洲国家萨尔瓦多驻联合国代表团在国际反华反共势力的指使下急不可耐地跳江出来，口口声声要把西藏遭外国武装入侵作为提案提交联合国大会审议。而当联合国高层提出你怎么能证明西藏不是中国的一部分时，萨尔瓦多代表出示的竟然只是一本英国的钱伯斯《大百科全书》第13卷节选本，瞬间成为国际笑话。由于该行为太过离谱，又无任何其他联合国成员理睬，萨尔瓦多的该项提案被联合国总务委员会裁议不予讨论。萨尔瓦多代表团团长先生，他的世界历史知识啊，对了，严格来说还有地理常识，真是匮乏的可以。好多事儿吧，咱们得给他从头补一补。青藏高原的形成要追溯到大约8000万年前欧亚板块和印度板块碰撞引发地质构造运动，专业上称为喜马拉雅运动。其后至今，世界屋脊逐渐形成，雄居中国西部边陲，构造起了中国地势3级阶梯的第一级。讲地质其实也是讲起源，据考古学者的长期研究发现，早在距今大概5万年前西藏地区就有人类活动。无论是从地质演变还是文明溯源，甚至血缘寻根，都会链接出一个关键词，向心力。藏东河谷地区从事农耕、畜牧和狩猎的卡若居民群体，雅鲁藏布江中游拉萨河畔从事农耕和渔猎的区贡居民群体，以及藏北高原地区从事游牧和狩猎的藏北游牧居民群体。从这些群体活动的遗址探究，都和中原文明有着密不可分的联系。而通过对这些远古时期人类文明的考古探索，事实已然清晰显现，西藏文明深受华北文化影响，并不断向东与中原内地交流，世世代代从未停息。说的格局再大一点，藏族的起源是中国西部各个部族多元一体的融合结果。从远古时期直到今天，西藏文明一直主要在今天中国境内形成和发展。如果要举一个更直白些的例子，那就得聊一聊您耳熟能详
但并不一定完全了解的松赞干布和文成公主的故事。尽管根据《新唐书》记载，此情应是定在吐蕃赞普松赞干布前往迎亲的地点白海，也就是今天青海玛多县的鄂陵湖一带。可在西藏的民间故事中，老百姓坚信，两人的第一次会面，及至大婚礼成，都发生在罗歇，也就是拉萨城。而至于文成公主到底是从东西南北哪个方向进入的拉萨呢？很多人都说是从这里。距拉萨东南100多公里，赞普的王族和部落的发祥地山南，矗立着西藏地区历史上的第一座宫殿雍布拉康。相传在这里统一了吐蕃各部的英雄王者，与他朝思暮想的东土新娘相约百年。此后松赞干布与文成公主回驾拉萨，但是每到夏季，两个人还是会回到雍布拉康来消暑。由此，西藏山南地区这座曾经宏伟的宫殿，不仅仅见证了松赞干布与文成公主两个人的相知相守，同时也实实在在地刻印下了汉藏交融的历史存留。公元649年，唐高宗授松赞干布驸马都尉，封西海郡王，后又晋封为从王，并为其雕刻石像，与唐朝其他藩属国国王的石像一起列入太宗皇帝的陵墓前。而松赞干布虽以驸马都尉、西海郡王职表示效忠，亲笔致书太尉长孙无忌等唐朝重臣，天子初即位，若臣下有不忠之心者，当勒兵以赴国除讨伐。既为唐朝驸马，又是吐蕃英雄，松赞干布与文成公主两个人的故事就这样一代一代的被人们颂扬传唱。从雍布拉康的平台望出去，传说中西藏有文字记载的第一片耕地周围，成片的青稞油菜花长得正旺。花开寻种，饮水思源，眺望今日苍生之所想，回首往昔共通之繁荣。在西藏流传的歌谣中，包括油菜在内，文成公主从中原带到吐蕃的农作物就多达上百类，不同手艺的工匠数千人，当然还有更多更多。
在完成公主的影响下，汉族的碾磨、纺织、陶器、造纸、酿酒等等工艺陆续传到藏地。它带来的诗文、龙书、佛经、史书、医典、历法等等典籍，更促进了吐蕃经济文化的发展。对于唐蕃和睦、汉藏友好，松赞干布和文成公主之贡献前所未有。大唐皇室公主和亲吐蕃赞普英雄，将近1300多年来早已脍炙人口。继文成公主之后，公元706年，唐蕃双方神龙盟誓，唐朝应吐蕃之请，于公元710年送金城公主入藏，许嫁与赞普赤德祖赞，成就又一段历史佳话。中国多民族大家庭从古至今血脉相连，自远古以来，中国的历史其实就是一部统一的多民族国家形成史。数不清的国宝文物、历史遗存，见证着怎样行之有效的行政管辖。西藏神圣疆土正在讲述。在布达拉宫浩瀚如海洋般的壁画中，最令人倾心的莫过于这幅描绘于东大殿思喜平措殿中的作品，题为天上一双日月，地上一对旧生。神龙盟誓已降，唐朝与吐蕃之间又会盟七次。壁画中所表现的是公元823年，双方在第八次，也就是长庆会盟之后，确定于长安、拉萨以及双方交界处各立石碑，以为时代留存的情景。天上一双日月指的是唐朝和吐蕃，而地上一对旧生强调的则是唐朝和吐蕃之间的亲密关系。有石碑上以藏汉两种文字所铭刻之篇章为证。旧生二主商议社稷如一，竭力大和盟约，永无余悌，神人俱以正之，世世代代视其称赞。时至今日，这块旧生会盟碑仍然矗立在拉萨大昭寺前。碑上的文字虽然已经斑驳，但其主旨早已深入人心，永无余悌。其实客观的回望历史，可能不少朋友也知道，在唐蕃交往中有和亲也有战争，但即便是磕碰摩擦，这终究是旧生关系。说得通俗一点，这是娘家人的事儿，是一家子的事儿。读通上下5000年，更好理解向心比。自远古以来，中国的历史其实就是一部统一的多民族国家形成史。自夏朝及至殷商，春秋进而战国，秦汉开端，大一统，三国两晋，南北朝。再到隋唐、五代、宋、金、辽，中华各民族相互渗透、相互迁移、相互影响、相互融合。无论是中原汉族王朝的更替，还是边疆少数民族地方政权的演变，都是中国大家庭的筋骨脉络。追求统一、共同发展，从来都是人心所向、大势所趋。吐蕃衰落之后，中原地区陷入诸多政权分割时期，西藏地区也陷入了分裂割据状态，直至13世纪，中被纳入中央政府直接管辖之下，顺元归宗。谈及中央政府全面施政于西藏地方，必谈萨迦班智达贡嘎坚赞。这位藏传佛教萨迦派第四代祖师，既是学通五明的高僧，又是维护祖国统一的先驱者。
蒙古大汗窝阔台次子阔端驻兵凉州，也就是今天的甘肃武威。1244年，他函请萨班来见。接到信之后，萨班不顾六旬高龄，携两个侄子巴斯巴和恰纳多吉，从西藏萨迦寺穿青海一路辗转，于1246年抵达凉州，次年与阔端会晤，接受西藏地方归顺蒙古汗国。这就是史上著名的凉州会谈。中国西南边疆行政区划自此有了明确的固定。1260年，忽必烈即大汗位，1264年迁都北京，当年即设总制院，后改为宣政院，专责管理全国佛教及藏族地区的军政事务。1271年，蒙古汗政权定国号为元，元朝中央政府实现了对西藏地方的全面施政与有效治理。萨班侄儿巴斯巴先后被敕封为国师、帝师、大宝法王，另一个侄儿恰纳多吉则受封成为原中央政府任命的西藏地区首位行政官员，封号白兰王。讲起历朝历代中央政府对于西藏地方的行政管辖，通过文物印鉴来了解，是个非常有力而明确的办法。恰纳多吉被敕封为白兰王的同时，也被任命为藏地三区法官，而他的兄长巴斯巴则政教地位更要高出许多。有印信为证，国师之印，玉制，边长10.9公分。大元帝师统领诸国僧尼中兴世教之印，玉制，边长9.6公分。此外，还有统领世教大元国师之印、灌顶国师之印等等，这些都是巴斯巴以及之后藏传佛教萨迦派首领受元朝中央政府颁发并使用过的实权证物。据1629年成书的《萨迦世系史》记载，在萨迦班智达写给西藏各地僧俗的信中，已经有明确的政令颁布，必须归顺，并且接受元朝中央政府所规定的地方行政制度，做不二臣属。由分裂割据到归顺统一，随着蒙古汗政权定国号为元，纳入其管辖的西藏地方行政建制也日趋细化。当时全国的藏族地区分归三个宣慰使司管理，其官员任命和裁撤均由帝师及宣政院提请，中央直接做出决定。其中今天的西藏地区除昌都和纳曲部分地区之外，均归乌斯藏那里、素古鲁孙等三路宣慰使司都元帅府管辖，并驻有军队。公元1268年、1287年、1334年，原中央政府对乌斯藏地区先后进行了三次大规模的人口普查，统计划出13个万户，视为西藏腹心地带13个大的地方行政建制，并核定赋税。就此，由中央政权支持、萨迦派首领统领的西藏地方政权得以建立。元朝末年，萨迦地方政权在西藏地方的统治结束，噶举派的帕木竹拉政权取而代之，而西藏地方与中央政府的隶属关系没有改变。明朝中央政府继续对西藏地方进行着积极有效的管理。对于前朝在西藏地区设立的行政建制、官员品质，明朝大多保留。西藏地区的政教军役商等各级首领和官吏一律由朝廷任免。比较大的区别是源自于那个著名的明成祖朱棣，也就是永乐皇帝，他实在是个聪明人。
之前说过，明成祖朱棣是个聪明人，尤其在管辖西藏地方上，一把就抓住了要害。朱棣开始大规模的分封西藏各地各派宗教领袖，史称多封众剑。噶玛噶举派活佛获封如来大宝法王印，玉旨边长12.8公分，萨迦派首领获封正觉大乘法王印，玉旨边长12.8公分。此外，格鲁派高僧获封的大慈法王印，则是朱棣的继任者明宣德皇帝的手笔。三大法王还有大国师、灌顶国师、国师、禅师无数，由明成祖起始的多封众剑，使得中央政府与西藏各地方势力以及各教派都有了更为广泛的接触，当然也更方便了治理。在如此众多的封号中，有一个值得特别的说一说，那就是明万历15年，也就是公元1587年颁封的朵儿支唱印。朵儿支唱印象牙纸，边长5.2公分。朵儿支唱是藏语，意思是金刚池。为什么要特别说一说呢？那是因为受封的人不一般，他就是三世达赖喇嘛索南嘉措。当索南嘉措接受朵儿支唱的封号时，他还只是藏传佛教格鲁派的大寺院哲蚌寺的住持。受封的场合是明朝册封的顺义王蒙古土默特部首领俺答汗的葬礼，而达赖喇嘛是此前明万历6年公元1578年俺答汗赠予索南嘉措的尊号，全称圣时一切瓦齐尔达喇达赖喇嘛。请注意，是尊号而不是封号。达赖是蒙古语，意为大海，喇嘛是藏语，意为上师，而瓦齐尔达喇则是梵文，音译成藏语才是索南嘉措在明朝万历15年时所受中央之封号。朵儿支唱金刚池。熟悉了历史沿袭，我们才能明白达赖喇嘛在明朝时并非中央政府所授，而且当时的格鲁派还不是西藏地区掌权的藏传佛教教派。直到75年后，情况才有了彻底的变化，而当时中国已然进入到了清朝。此张壁画绘于布达拉宫西大殿慈禧平措殿，它所记载的是涉及西藏地区乃至中国边疆史上的一件顶级大事。公元1652年4月，五世达赖喇嘛阿旺罗桑嘉措从拉萨启程，历时8个月，次年1月抵达北京南苑，朝觐清朝顺治皇帝。心念念，在赐予五世达赖达赖喇嘛的封号后，清朝皇帝每年都会降旨对其进行封赏问候。五世达赖喇嘛去世后，西藏地方出现内乱，为确保西藏安定，在敕封达赖喇嘛60年后，公元1713年，清康熙帝颁下谕旨，册封藏传佛教的另一位首领五世班禅洛桑益熙
为班禅额尔德尼。和达赖喇嘛一样，班禅额尔德尼也是几种文字混用的一个封号。班为梵文班智达的简称，意指博学；禅为藏文，意指大；额尔德尼则为满语，意指珍宝。自此，达赖喇嘛、班禅额尔德尼在西藏的政治宗教地位被确立。两大活佛系统历世都必须由中央政府封授，但以上种种仍然不够，远远不够。历经康雍乾三代帝王，历时前后百多年光阴，中国的西南边陲并不太平。期间，西藏既发生过内乱，也遭受过外侵。而正是在同一时期，中央政府对于西藏地方的管辖治理也在不断提高完善。历史定制自此始成。公元1717年，也就是康熙56年，蒙古准噶尔部首领策妄阿拉布坦偷袭，铁蹄踏入西藏。次年，请中央政府指派皇十四子爱新觉罗允提率部征讨，于康熙59年驱逐准噶尔部出西藏。康熙60年，即公元1721年，设噶伦数人，留官兵3000驻守拉萨，请中央政府在西藏驻军，是为定制。从公元1727年，也就是雍正5年开始，清朝向西藏地方派驻钦差，设定衙门，代表中央监督管理西藏地方行政。其后数百年，直至清朝灭亡，从未间断。驻藏大臣遂成定制。西藏地方与四川、青海、云南等地界限，也于此时由中央派员勘定。公元1751年，也就是乾隆16年，请中央政府正式任命七世达赖喇嘛掌管西藏地方事务，并设立由四位噶伦组成的噶夏，听命于驻藏大臣和达赖喇嘛。公元1788年，也就是乾隆53年，库尔喀，也就是今天尼泊尔的一部分，找寻借口第二次侵扰西藏，请中央政府指派福康安、海兰察率大军紧急进藏还击，一路将侵扰者打回到今日之加德满都。库尔喀王启祥清军班师回藏，击败库尔喀侵扰之后，鉴于所关西藏地方制度不完备，弊端显现，以致外敌入侵时竟无力抵抗，乾隆皇帝降旨清军统帅福康安会同驻藏大臣并西藏地方官员共同议定条例，并一一报朝廷审定。公元1793年，也就是乾隆58年，西藏地方最重要的历史定制正式颁行，官方称为钦定藏内善后章程29条。立定章程，唯有同驻藏大臣、都率噶伦及藩众等敬谨遵照，事事实力奉行，自必于藏地大有裨益，我亦受益无穷。此为八世达赖喇嘛降白嘉措的有感而发由衷之语。了解西藏历史的朋友想必会知道，钦定藏内善后章程29条的第一条就是订立了金平撤迁制度。举凡达赖喇嘛、班禅额尔德尼及其他西藏大活佛之转世灵童，一律需在中央政府派员主持下，经金平撤迁认定，再报中央批准，加以册封。而该29条章程一经颁布，即受到广大僧俗群众的高度拥护，绝不单单是因为金平撤迁。实际上，本章程对于驻藏大臣、各级僧侣管理职权、对外交涉、边界防御，还有财政贸易、
及宗教管理等方方面面都进行了详细的规定。透过章程的大致内容，世人能够明白很多的事情。我们可以拿其中的一条举例，第十条，它的核心内容是驻藏大臣督办藏内事务，应与达赖喇嘛、班禅额尔德尼平等，共同协商处理政事。所有达伦以下的首脑及办事人员，以至活佛，皆是隶属关系，无论大小，都得服从驻藏大臣。这一条的深刻含义值得我们特别解读。驻藏大臣之地位与达赖、班禅平等。驻藏大臣是副都统衔阿尔品省级官员，所以达赖、班禅相当于阿尔品省级官员。全藏地区之政治、外事、经济、法律、军事、宗教等诸般事务，则归驻藏大臣统管。达赖、班禅二人，他们有事上奏，只能通过驻藏大臣转呈中央政府，地位孰高孰低，一目了然。钦定《藏内善后章程》29条的颁布施行，实际上就标志着，自清朝中期，中央政府对西藏的统治与管理已经全面趋于制度化。中国自古以来对西藏拥有并行使主权，根本就是无可更改的客观存在。而凡对此质疑者，是不是先要经受一下公理和道义方面的拷问呢？既然有人在拿外国武装侵略西藏做文章，那就不妨让我们揭开历史上西藏所经受过真正的刻骨之伤。清朝末年，帝国主义妄图瓜分中国，列强觊觎雪域高原，究竟是何图谋？憋着如此的坏心，中国的西大门却屡屡打不开，英国怎么会善罢甘休呢？少数分裂势力如何趁机兴风作浪？这里面的来龙去脉、博弈交锋起源头又究竟在哪儿呢？西藏神圣疆土正在讲述。不言而喻，一目了然。这幅石居图曾经出现在我们的中学历史课本上。根据考证，这幅杰出的漫画最早公开发表应该是在19世纪末、20世纪初。它生动地表现了自1840年后，历经两次鸦片战争、甲午战争等等战祸，帝国主义列强侵略瓜分中国，清政府软弱腐败无能的实情。今天借助三维动画的手段，我们把它立体的呈现出来，更深刻的去体会、铭记那段中华民族痛楚而屈辱的苦难。黑熊代指沙皇俄国，霸占中国外蒙古、东三省；猎狗代指英国，霸占长江流域、华南多地，包括香港；肉肠代指德国，霸占山东、江苏。据说之所以为肠，是肠虫之误毒，所以其实代指德国的应该是毒蛇。老鹰代指美国，羽翼所盖，四处下嘴，隐喻其所追要之利益均沾。蛤蟆代指法国，霸占广东、广西、云南部分地区，延展其印度支那利益。太阳代指日本，四处撒布眼线，霸朝鲜、盯台湾，还窥视着沙俄。鳌虾代指葡萄牙，霸占澳门。中国及周边版图之外，还有一堆的牛头马面，代指其他列强，均有虎视眈眈之势。而同样是在这幅图上，清政府的官员在干嘛呢？在睡觉，在花天酒地，在满嘴的知乎者也。最值得关注的就是在西藏地区的这个官员，
手摇铜钱，腰包鼓鼓，显然是在搜刮贪腐，中饱私囊。如果单从历史实际来讲，说清政府驻藏大臣贪财，倒还真少有。不过，19世纪末，没落的清政府在其面对列强时软弱无能、丧权辱国，却是不争的事实。而第一个对中国西藏地区亮出爪牙的，正是漫画中以猎狗指代的英国。英国当年有个东印度公司，是英国推行殖民掠夺和垄断贸易的急先锋。1772年，东印度公司武装入侵不丹，不丹恳请六世班禅班丹义熙出面调解，而英国殖民者迅速使出了一招救坡下驴，东印度公司马上借机派人潜入了西藏。派出去的人就是他，乔治·波格尔。1774年年底，此人到了日喀则，一路之上，他不断地搜集有关西藏的地形、交通、民俗以及经济资源情报。当他见到六世班禅额尔德尼的时候，情景是这个样子的。逗留日喀则半年时间，波格尔已经完全是西藏当地的打扮，频繁混迹于西藏上层人士之间，力求与西藏地方谈生意、拉关系、摆交情。只不过他浑身解数使劲换来的只有三个字：不好使。西藏地方政府六世班禅额尔德尼都给了波格尔斩钉截铁的答复：西藏是中国领土，西藏地方政府受中国大皇帝管辖，一切需听命于北京的朝廷，与英国建立单方面联系没可能。波格尔无功而返，拦不住英国殖民者的不死贼心。1783年，以祝贺七世班禅额尔德尼坐床为名，东印度公司又派出武官来到日喀则。说死还是那一套，建立通商关系啊，开展贸易交往啊，你好我好大家好，直说的天花乱坠，口沫横飞，但仍然是被断然拒绝。有人可能会问了，做做生意，谈谈商务，至于这么一点面子都不给吗？没错，就是不行。且不说主权方面，中国中央政府对于西藏地方商贸管控早有定制，但说英国人的生意，他做的是什么买卖，熟悉历史的朋友都清楚。当年波格尔进藏是1774年，为什么呢？就是因为1773年英国刚刚独占了孟加拉地区的鸦片贸易，不列颠东印度公司是为了打通西藏一线，往中国贩鸦片。所有历史都有联系，两次鸦片战争的爆发都不是偶然而起，而是帝国主义早就有所准备。所谓给印度打造东部缓冲区，没那么简单，它的真实企图就是要给英国的商品打开一条通路，深入中国腹地，进而把西藏纳入其殖民管辖之下。憋着如此的坏心，中国的西大门却屡屡打不开，英国
怎么会善罢甘休呢？19世纪30年代末，英国通过战争、收买、挑唆等各种手段，强化其与西藏地区接壤的尼泊尔、哲孟雄、不丹等地的制服与控制。随着两次鸦片战争的结束，英国迟早要对中国西藏动手，一如司马昭之心。只不过世人都想不到，英国人武装侵略的借口会是那么下作。第一次侵藏战争，英国人就找了一个匪夷所思的茬，说藏军在龙土山设防，离英国租界的西金大吉岭太近，荒唐。且不说俩地儿离这200多里地，单说龙土山本就是中国领土，中国军队驻扎，你管得着吗？但英国人就是管了，本着强盗逻辑，英军诬陷藏军越界戍守。1888年，2000英军向龙土山发起攻击，入侵西藏。藏军在龙土山设防，原本就是要盯防英国殖民者对西藏的觊觎。1888年3月，面对侵略军，藏军用极为原始的装备打响了龙土山防御战。凭借着现代化的快枪大炮，英军步步推进，攻至亚东一带。而在时任驻藏大臣文硕与13世达赖喇嘛的共同调派下，西藏各地援军10000多人不断赶到，誓与外国侵略者血战到底。但装备毕竟落后太多，藏军步步后退。在此期间，清政府又撤换掉了主张不惜一切代价捍卫疆土的驻藏大臣文硕，改由生态接任，奉旨求和。在英军的枪口下，不得不罢兵定界，严肃藏军。西藏军民第一次抗英战争就这样败于强敌。1890年，清政府慑于英国压力，指使生态息事宁人，在印度加尔各答签订中英藏印条约，割让日纳、龙土、泽里拉。1893年，再签中英会议藏印续约，开放亚东为商埠，5年内免进出口税，英人享有治外法权。国家强才地方强，国家弱则地方弱，这实在是亘古不变的规律。软弱的清政府尽管一味退让，也终究满足不了侵略者的贪婪。1903年，英国人再度发动侵藏战争，而至于这次的手段更加卑劣。在目前有关西藏抗英历史题材的影视作品中，电影《红河谷》是效果比较轰动的一部。在西藏是没有红河谷这个地方的。河谷之所以变红，是因为浸染了西藏军民的鲜血。片中最惨烈的一段是历史上真实发生的事件，曲米新谷大屠杀。在西藏军事重镇帕里以北，英国侵略军头目荣赫鹏欺骗前来谈判的藏军首领，说为表诚意，双方应熄火退弹。而当藏军官兵遵守商定，熄灭了火绳枪的引线之后，英军迅速推弹上膛，用现代化的马克沁重机枪和重炮扫射轰击，装备极其简陋落后的藏军根本来不及再点燃火绳。数分钟之内，包括班禅派出的谈判代表在内的1000余名藏军官兵遭到屠杀。而侵略者则踩踏着死者的尸体继续沿路北上，在血洗康马县乃宁寺后杀到了宗山堡下。宗山堡上放眼四望，江孜平原环绕周遭，冲过此处则拉萨洞开，
1904年的7月，就是在那片小树林中，英国侵略者的大炮一字排开，对着城堡狂轰滥炸。而借着居高临下的地形，西藏军民拼死抵抗3天3夜，他们用火绳枪、投石器，甚至是拳头、牙齿，未让英国侵略者上山一步。最终，很不幸，炮火引燃了山上的弹药库，宗山堡上大爆炸。英军乘势冲上山顶，在经过殊死肉搏之后，伤痕累累、不愿当俘虏的藏军官兵，从此处跳崖，无一生还。这幅油画取材于真实的历史资料，既弥足珍贵，又令人心碎。来不及撤离的守卫宗山堡西藏军民壮烈牺牲，但他们的舍身殉国换来的却是地方政府停止抵抗的命令书。江孜宗山堡之战后，英军长驱直入，攻入拉萨。公元1904年9月7日，清光绪30年7月28日，英军头子荣赫鹏派遣士兵用刺刀顶着西藏地方政府官员和拉萨三大寺堪布，在布达拉宫逼迫其签署了拉萨条约，强取侵略军驻藏的特权。我们来放大一下缔约方的签押处，可以看到英国侵略者代表荣赫鹏的签字，可以看到西藏地方政府官员的签章，还有拉萨色拉、哲蚌、甘丹三大寺的印章。但请注意，没有清政府的，也就是说这份所谓的条约中国中央政府没有签署，属于废纸一张。另外需要特别注意的是，在条约上达赖喇嘛的签章下面特别注明，该印件委托由摄政甘丹赤巴洛桑兼赞执掌，也就是说当时13世达赖喇嘛不在拉萨，他在哪儿呢？他已经避难出走内地，一路辗转于1908年抵达北京，见了光绪皇帝和慈禧太后。国家羸弱之下，地方又能如何？13世达赖喇嘛进京，自是有求于中央政府，但当时清王朝已近末路。慈禧太后倒是赐给达赖一幅亲手绘制的茶兰图，但对于西藏地方正在遭受蹂躏的事实，已经毫无办法。而如此种种不作为，埋下的都是祸根。时间进入到20世纪初，正如之前我们看过的时局图所描绘，此时的中国帝国主义更加为所欲为，已不是英国一家独大的天下。在这张1904年出版的明信片上，我们看到的有英皇爱德华7世、美国总统罗斯福、日本明治天皇、俄国沙皇尼古拉斯2世、法国总统卢贝特、德皇纪尧姆2世，他们在干嘛呢？分吃他们所谓的中国朝鲜的蛋糕。至此，让我们再次回首1950年11月底发生在联合国的这一场闹剧。萨尔瓦多代表卡斯特罗罔顾历史，公然抡出一本英国出版的大百科全书，就敢叫嚣西藏不是中国领土。这事儿搞笑滑稽，
但其出现的背后并非无迹可寻。自古以来，西藏就是中国领土的一部分，这本就是国际公认的事实，但在当年，这种翻着英国书本讲西藏的荒唐事怎么就会出现呢？直到今天，国际上某些人还在炒作的所谓的西藏问题，起源头又究竟在哪儿呢？这里面的来龙去脉，博弈交锋，我们讲得越清楚。下司马镇，东嘎山，林密水清，风光美。中国边境，西藏亚东。夏日，空气分外清新，更显山色俊秀通透，令人心旷神怡。但同样是好山好水，可不一定总能带给人好心情。64年前，夏司马镇，也是夏天，也是云淡风轻，但空气中的味道却充满了紧张。东嘎山上，14世达赖好烦躁。14世达赖连同一众亲信官员，此时正在东嘎山上的东嘎寺没招没落的熬到了7个月份上，从冬至春，从春到夏。回望过去一年多，国际冷战正酣，世界风云变幻，当时的西藏可绝没有像很多人印象中的那样，是片游离在世俗之外的净土。1950年6月25日，朝鲜战争爆发。6月27日，美国派出海军和空军入侵朝鲜领海，领空进攻朝鲜人民军，对朝鲜城市狂轰滥炸。同时命令美国第7舰队入侵中国台湾海峡，侵占中国领土台湾，阻挠中国人民解放台湾的既定部署，公然干涉中国内政。后又把战火烧到了鸭绿江边，轰炸中国东北边境城镇乡村，对中国安全造成严重威胁。随着美军仁川登陆，朝鲜战局逆转，把控西藏地方政府的反动上层集团即刻望风而动。他们一改之前面对中央人民政府和谈要求时的拖拖拉拉、含糊其辞，以最快的速度聚集起了大量藏军地方武装，在外国势力的暗中支持下，陈兵金沙江畔，红口白牙要搞独立，要和共军决一死战。1950年8月22日，主动请缨入藏促谈的爱国宗教领袖武士格达活佛，遭西藏地方亲帝国主义势力和外国特务合谋毒杀。面对如此严峻局面，人民解放军不得不以战促和，果断出击，在中共中央的部署指挥下，于10月7日打响昌都战役。19天之后，藏军主力被彻底击溃，大部被俘，英国特务福特就擒。在此期间，中共中央根据朝鲜政府的请求和中国人民的意愿，做出抗美援朝、保家卫国的重大决策。10月19日，中国人民志愿军跨过鸭绿江，开赴朝鲜战场。昌都解放的档口是1950年10月24日，一天以后，朝鲜半岛中国人民志愿军发起抗美援朝的第一次战役，10余天时间歼敌15000余人，
彻底打破了美军不可战胜的神话。1950年12月24日，抗美援朝第二次战役胜利结束，共歼敌36000余人，其中美军24000余人。昌都战役和抗美援朝两次战役的结果传回拉萨，一时乱了套。西藏地方政府火急火燎地召集上层僧侣官员开会，但所有与会者都神情沮丧，垂头丧气，未来何去何从？所有人的目光都投向了管事儿。这位所谓管事儿的，就是当时西藏地区的摄政，臭名昭著的亲帝国主义分裂分子达扎阿旺松绕。对于达扎阿旺松绕，在权威著作《西藏解放史》中赋予了明确的定位，外向亲帝派。在很多资料中您可能都读到过这样的介绍，达扎是14世达赖喇嘛的经师，但请注意，确切来说达扎只是副经师，而正经师西藏地区的前任摄政热振活佛此时已被达扎杀害。五世热振活佛自1934年经南京国民政府批准担任西藏地方摄政以来，一直心向祖国，维护统一。1947年热振活佛被达扎和亲帝国主义分子合谋逮捕，残忍毒杀，此时年仅36岁。新中国出力，围绕西藏这片神圣的国土不动兵戈，和平解放始终是中共中央秉持的方针，但当分裂势力得寸进尺，威胁统一大业时，必须一战定乾坤。昌都战役之前，达扎曾经公开叫嚣，哪怕是男人都死光了，只剩女人，也要战斗。但事到如今，兵败如山倒，他却也是脸色暗淡，无计可施。下一步到底怎么办？与会官员们逼迫得紧，沉默半晌，达扎最终吐出一句，还是请乃琼、嘎东两位护法神来指点迷津吧。只有在极重大事件需要决定时，才会请出乃琼寺、嘎东寺的巫师。就在达赖的下宫罗卜林卡前举行了降神占卜的仪式，而结果却与是战是和并无关系。神断指示，只有达赖喇嘛亲政才能逢凶化吉。于是1950年11月17日，摄政达扎下台，还不到16岁的14世达赖喇嘛丹增嘉措就此开始了他的政治生涯。一方面，他通过中国驻印度大使袁仲贤传信给中央人民政府毛泽东主席，报告他已亲政，请求施恩于西藏僧俗人民和我本人。而另一方面，1950年12月19日，他本人却悄悄离开拉萨，随行携带大量财物奔向西南，一直走到了中印边境口岸亚东，驻西于东嘎寺。打无可打是明摆着的事儿，跑向亚东这是要外逃的征象。但既然已经到了边境，十四世达赖一行为什么没有干脆翻山出境而去？对此，史学界的普遍解读是，他在观望，他在等消息。等什么消息呢？在上一集中我们提到过，在出走亚东之后，一方面十四世达赖喇嘛派出了以爱国上层人士阿佩阿旺晋美为首席全权代表的代表团奔赴北京，与中央人民政府谈判。从十四世达赖发出的首令上看，他对于和谈成果还是抱有希望，但在另一方面，现实仍然很冷酷。
自打新中国成立，西藏地方政府中的反动分裂势力就一直琢磨着能请出帝国主义撑腰，到联合国去闹，把所谓西藏问题国际化。那结果呢？中美洲国家萨尔瓦多携着一份所谓西藏遭到入侵的提案气势汹汹而来，结果由于没有任何其他联合国成员理睬，该提案被裁议为不予讨论，无限期搁置。1950年联合国上的这出西藏问题闹剧到底缘起何处，为啥而来？今天我们从民国时的西藏地方说起。1911年辛亥革命爆发，中国历史翻开了新的一页。对三民主义中的民族主义，孙中山先生有如此阐述：国家之本在于人民，和汉满蒙回藏诸地为一国，则和汉满蒙回藏诸族为一人，是曰民族之统一。而在具有宪法性质的中华民国临时约法中，第一次将五族共和的思想法律化，并明确规定西藏为中华民国领土，中华民国完整继承了历史上形成的中央政府对西藏的主权，继续对西藏实施主权管辖。只不过在当时清末民初的乱世之下，其大同而享幸福这样的希冀很美好，但实现难上难。这幅立体时局图之前为您呈现过。20世纪初，帝国主义列强对于中国的肢解瓜分已经到了疯狂的地步。1904至1905年间，日本为了夺取沙俄在中国东北的既得利益，居然在中国东北的土地上大打出手，结果日本打败了强大的沙皇俄国，被重创了元气的沙俄自然无力也不敢再在中国西部和英国干仗。而英国人顺杆抓住时机，两边一合计，居然在1907年签了一个英俄专约，规定双方尊重西藏之领土完整，承认中国对西藏的宗主权。这样一个简直是在玩弄他国主权的所谓条约，实在是无耻到让人无语。但在历史上，这不仅是现实，而且还留下了一个恶名昭彰的词：宗主权。请注意，虽说这个词是在两个侵略者的协定中被用到的，但这就属于出现在了国际文件里，导致其后贻害中国几十年。而且您真的相信两个强盗之间在掠夺他人方面能恪守盟约吗？辛亥革命刚刚爆发，沙俄特务德尔智即望风而动，怂恿13世达赖背叛祖国。英国一瞅立马急眼，自己在西藏占了这么多年便宜，哪容得别人插手。不行，开会，开三方的会。用当下的词来形容这个会，很扯，很荒谬，荒谬到它本身就不应该存在。中英藏三方开会，您听出不对了吗？西藏从来都是中国领土，怎么可以作为会议的一方上桌呢？但当时的历史就是这么无情。在1912年8月31日出版的英国政治周刊旁观者的头版刊发了这样一条短消息：关切于中国政府将西藏纳入行省的企图，约翰·乔丹爵士发表了一份备忘录。听这口风就不对，在元朝西藏只是中国行省同级的一个地区，此后各代西藏始终是中国省级一级的行政单位，什么叫纳入企图？
这个约翰·乔丹爵士是什么人呢？熟悉历史的朋友可能都知道，约翰·乔丹就是当时英国的驻华公使朱尔典，他这份劈头盖脸的关切史称817备忘录是直接发给袁世凯的，中国必须马上终止企图，不得驻军西藏，否则英国不承认中华民国。这把谈判椅太难坐，太屈辱，宝座不稳，急于得到西方各列强借款的袁大总统慑于帝国主义者的威逼要挟，不但急令川滇地方当局马上停止向西藏进军，还真的派出了政府代表陈一范去印度与英藏双方讨论中藏关系问题，而一到会议地点西姆拉，陈一范即被密探监视，出入必与藏方代表隔绝，陷入一片阴谋诡计的算计之中。西姆拉会议从1913年10月起始，一直开了将近9个月，藏方代表提出的若干项条件，诸如汉藏地方谁也不属于谁，西藏应脱离中国，青海、四川等地藏区均应划入西藏等等，显而易见，这些观点都是英国在背后唆使出来的。对此，中国中央政府代表陈一范逐一加以驳斥，断然否定西藏独立，对于西藏与周边省份划界坚持不予更改，双方争执不下。然后最能体现强权政治丛林法则的一幕就出现了，别吵了，都瞧我了。英国代表私下伪装，居然以调解人的身份拿着一份调停约稿跳江出来，提议干脆分成内外藏吧，内藏中藏共管，外藏完全自治，岂不两全？两全胡扯，分明是两害。这份所谓的调停约稿就是人神共愤的西姆拉条约，中国政府当然拒绝签署，会议随之宣告破裂。而那个英国代表，当时英印政府的外交大臣名叫阿瑟·亨利·麦克马洪，他还留了阴毒的一招后手，他划线。没错，就是在世界地缘政治史上臭名昭著的麦克马洪线，原计画在一张1:38万、无经纬度、无具体地名、无语种显示的三无地图上，一条红线，一条蓝线。红线是所谓内藏和中国其他各省的分界线，蓝线则是所谓外藏和内藏的分界线。两条线当然都为非法，摆明了就是要唆使西藏独立，从而变为英国控制下的保护国。而最为恶劣的是，麦克马洪的这条红线暗中居然还描出了一截延长线。按照麦克马洪对藏方代表私下使出的流氓交易逻辑，你承认我这条延长线，我就许诺给你整条线，你要不答应，我就不客气。这条延长线毫无任何历史地理依据，完全是出于英国侵略者的利益而假想炮制出的藏印分界。以达旺地区为例，从古至今都是不折不扣的中国领土，但在麦克马洪划线的途中生生的就被归入了印度。而像这样被偷划出去的中国藏南地区达到9万多平方公里，正所谓做贼一定是心虚的。尽管在麦克马洪的威逼利诱下藏方代表签了字，但对如此无耻的掠夺，且不说中国政府绝不可能予以承认，就连英国政府对于其非法性也是自知理亏，以至于在很长一段时间里不敢公开。
希姆拉会议过去将近15年，到了20世纪30年代，英国才敢一点一点的在一些边角资料，比如殖民地印度的地图集啊，比如本国出版的大百科全书里面呢，遮遮掩掩的透露出希姆拉条约和麦克马洪线的内容。由此1950年底，萨尔瓦多驻联合国代表像亮宝一样摆出英国的百科全书，想来证明西藏不是中国的行为就不难理解了。在根本没有任何证据的情况下，他能得到一本百科全书，也真算得上是背后势力的煞费苦心。但令萨尔瓦多驻联合国代表卡斯特罗先生无论如何想不到的是，英国第一个站出来表示所谓西藏遭受外国入侵提案不成立不合适，没啥可讨论的。萨尔瓦多驻联合国代表傻了，消息传回西藏，刚刚亲政没两天的14世达赖喇嘛连同几个一向主张闹独立的西藏地方政府官员更是被惊得目瞪口呆，不知所措。英国涉足西藏将近200年，从小14世达赖喇嘛看到的听到的都是英国如何支持西藏独立，大不列颠将给予西藏多么坚强的后盾等等。此刻他想不明白，身边的贵族官员们天天念叨的雪域最真诚的朋友怎么关键时刻就掉链子了呢？此时的14世达赖喇嘛毕竟还是一个不到16岁的少年，但对于他的前世13世达赖喇嘛的话，14世达赖喇嘛虽感懵懂却记得很清楚。每当他想静静的时候，一步在罗布林卡的格桑德吉13世达赖喇嘛的会客厅，目睹着四周墙壁上汉藏交融色彩浓郁的壁画，回想着前世一生的跌宕沉浮，14世达赖的耳边总会响起那八个字：不亲英人，不背中央。如何定义13世达赖喇嘛土登嘉措？目前史学界藏学界的普遍观点是有功有过。作为生平跨越清末民国的西藏地方政教首领，他曾经指挥军民抗击过英国侵略者，但也曾因为落后和清政府的软弱无能无力拯救西藏于陷落而黯然转头向英俄等帝国主义势力试图引狼聚虎，甚至一度试图联英独立，导致西藏地区与周边各省几次出现冲突乱局，态度摇摆屡屡犯错，这确实是13世达赖喇嘛的真实写照，但毕竟血浓于水。1919年在会见中央政府代表李仲连、朱秀时，他就曾表示过于亲英非出本心，于是清心内向同谋五族幸福。对于帝国主义势力的贪婪图谋，13世达赖喇嘛看得日益清晰。1927年南京国民政府成立，更让已步入人生暮年的他迷途知返幡然醒悟。1929年13世达赖喇嘛特派代表棍雀仲尼参加孙中山先生奉安大典，并托其多次向阎锡山等民国中央政府官员表明态度：不亲英人，不背中央。而有关维护国家主权，国民政府赴藏代表刘曼青女士，在其著述《康藏遥征》中，更有明确记载：1930年，刘曼青抵达拉萨，13世达赖喇嘛两次会见，郑重告知。吾所最希求者即中国之真正和平统一，都是中国领土，何分
而我。达赖大国师法起，这封蒋介石的亲笔信目前珍藏于西藏自治区档案馆。这封信写于1930年9月18日。此前13世达赖喇嘛委托棍雀仲尼向蒋介石呈交了其对中央藏式八款的回复，其中既有竭力拥护中央之语，也有确定在南京、北平、西康设立办公处的安排。对此蒋介石深感欣悦，信中赞曰：具见深明大义，爱护宗邦，至堪嘉慰。信中一个细节不知您是否注意到，在写到自己的时候，无论是鄙人还是中正，蒋介石都会特意缩小字体，最典型的在这里，树西藏主权一真，巩固佛教事务意见发扬，造福藏疆，即所以维护祖国，其仅国师及中正个人之荣幸而已载。此种至高礼节既传递出对西藏事务之重视，又表达了对达赖政教首领地位之尊重。尽管对于中央政府之希冀，十三世达赖喇嘛也并非全都应允，但正如信中所传递，所有祖国内部的事儿、家里的事儿，都是可以慢慢谈的。只可叹天时不待，在接到这封信后的第三年，1933年12月17日，十三世达赖喇嘛在拉萨罗布林卡圆寂。国民政府追赠其护国红化普慈圆觉大师封号，包崇厚典，隆重致祭。我们现在看到的这段极其珍贵的资料，是中国电影资料馆独家为我们提供的。1934年8月28日，国民政府致祭专员黄木松率庞大的中央致祭团抵达拉萨。1934年9月23日、11月1日，黄木松代表国民政府在布达拉宫为十三世达赖喇嘛举行了册封和祭拜仪式。在拉萨驻留三个月期间，黄木松广受布施，遍访高层，对西藏地方的政事、社会、民情都有了更深的了解。其实自民国已降，废清朝理藩院，设蒙藏工作处以来，历经蒙藏事务局、蒙藏院、致蒙藏委员会、中央政府对蒙藏行政、宗教及各项事务的管理机构一直存在，但由于帝国主义势力的长期作梗和阻挠，以至于此前中央和西藏地方的正常联系一度中断。而黄木松作为民国以来首次成功进入西藏的国民政府要员，重新开启了交流通路，促使西藏地方政府明确承认西藏为中华民国的固有一部分，成就斐然。此外，论其此行中的最大功绩，莫过于在拉萨留下了电台和包括总参议刘朴臣在内的40余名中央政府办事人员，设立相当于驻藏办事机构的长期联络点，即蒙藏委员会驻藏办事处的前身。但不幸的是，1935年1月，刘朴臣以积痨病没于拉萨，国民政府驻藏官员为他在拉萨东郊树碑一座，名曰刘公廷碑。此碑现存于罗布林卡金色颇章院内，碑文盛赞刘朴臣忧国人民之心，以资后人景仰。这栋位于拉萨八廓街的小楼，就是当年黄木松、刘朴臣等人办公地点的旧址。1935年，这里设立了国民政府中央气象局下属的拉萨测候所。1937年，这里的二楼成立了当年西藏地区的第一所正规小学，
民国政府教育部下属的拉萨小学。这些事例按照国际权威藏学家戈尔斯坦的话说，这实际上是让中国政府向他们的人民及全世界宣布，他们重新确立了对西藏的统治地位。即便是在全民族抗战最艰苦的岁月，国民政府受命蒙藏委员会委员长吴忠信历尽坎坷赴藏，全权代表国家认定十三世达赖喇嘛转世灵童，并亲自主持其坐床大典。而也只有在以上所有历史定制和宗教仪轨均切实履行的情况下，青海男童拉姆登珠才有可能经中央政府批准继位成为十四世达赖喇嘛。有关十三世达赖喇嘛转世、十四世达赖喇嘛坐床的故事，我们会在本系列的活佛转世主题节目中为您首次详尽揭秘。在此仅透露一点，各宗教量惊心动魄、波诡云谲，而紧随其后源于达赖年幼未能亲政，围绕着统一与分裂的斗争和较量，更是关乎生死，近于白热。之前我们也讲过，清帝国主义分裂派头目摄政达扎篡权杀害热振活佛就是典型的事例。回望民国时期的西藏历史，在每一场动荡的背后，无不有英帝国主义的黑手，而且完全罔顾公理道义。热振活佛被阴谋算计的导火索，竟源于他倾向中央，领导三大寺诵经，祈祷国家抗战胜利，显示西藏地方和中央关系得到很大改善，从而引发英国恐慌而起。而早年间遭英帝国主义挑拨，受十三世达赖欺凌，从而出走内地的九世班禅额尔德尼，更因其坚定的爱国立场而遭到英国记恨，以至于虽倾尽余生之力，终究未能返藏，含恨圆寂。以上英帝国主义种种恶行在很长一段时间内乱人视听，似乎民国时期的西藏真的就处于事实独立的状态，同时更给西藏地方的反动上层造成了错觉，认定大英帝国就是能助其分裂的死硬盟友。但利益就是利益，帝国主义势力的账算得很清楚。随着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世界各地民族解放独立运动高涨，曾经的日不落帝国已经日薄西山。1947年印度正式宣告独立，在英国人的眼里，曾经被视为殖民地缓冲区保护国的西藏可就没那么重要了。用他们自己的话说，兴趣在下降。联合国一番闹剧无果，十四世达赖喇嘛出走亚东，从逻辑上看这也说得通，但为什么他在1950年底到了亚东，没有直接出境，却反倒停下来，而且一停就是七个月呢？显然他们还有消息要等。这段珍贵的影像资料拍摄于1942年8月，两名美国军官伊利亚托尔斯泰上尉和布鲁克多兰中尉从印度过境进入西藏，沿着英印侵略军设置的兵营，两人一路经亚东、江孜、日喀则等地来到拉萨。此行中两人携带了富兰克林·罗斯福总统递交达赖喇嘛的一封信，以及不少洋气的礼物，一幅装裱进银质相框里的照片，以及玻璃制品、工艺品等等。那个把礼物拿在手上的少女究竟是谁，至今没有确定的说法。可以肯定的是，那是一位贵族官员的女儿，作为历史上美国第一次以国家名义派遣的入藏特使，
托尔斯泰和多兰两人在西藏各地都受到了僧俗官员的隆重接见，直至拉萨，他们还见到了达赖喇嘛。第十四世达赖喇嘛，您是否会感觉奇怪呢？这两个美国人，一个上尉，一个中尉，都属于低级军官，他们何德何能居然可以受到如此高规格的礼遇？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就得来看看这部影片的片头，拍摄单位有讲究。 OSS 美国战略情报局，美国中央情报局的前身。托尔斯泰和多兰两人实际上就是美国的特务，他们此行的目的绝不单纯。1942正是二战的关键年，由于滇缅公路遭日寇炸毁，因此国民政府计划修建一条从印度经西藏直达重庆，继而可进入云南的新补给线，并将该计划通报美国以求得支持。于是表面看，托尔斯泰和多兰是以协助考察路况为名进入了西藏，而实际上他们还背负着一个绝密任务，直接与西藏地方建立联系。正是在这次入藏期间，两个美国特使同时也是特务，明目张胆地表示美国将向西藏地方提供电台，西藏应该以独立国家的身份参与战后的国际会议。而这番信口雌黄竟然就让某些人当了真。当托尔斯泰和多兰返回美国时，身上多了一封达赖喇嘛给罗斯福的密信，信中居然出现了这样的词句：我高兴地得知美国人民对我们这个自古以来就自由而独立的国家表示出了极大的兴趣。请注意，此时的十四世达赖喇嘛不到八岁，还没有能力问政。如此公然造反的一封信出自水手，当然也就很清楚了。这一年钦地分裂分子达扎刚刚使用阴谋手段，从忠心爱国心向中央的摄政热振活佛手中篡了权。美国官方特使入藏发生在1942年，而几乎就在同一时间，西藏地方的亲帝国主义分裂势力悍然成立所谓外交局，意图撇开中央政府，直接与外国建立关系，图谋独立。对此阴谋，国民政府果断识破，明确指出所谓外交局只允许作为西藏地方对外联系机构存在。蒋介石更以国家首脑名义对西藏地方政府发出严厉警告：西藏乃中国领土，汝等再遇鬼行不端，则视同日寇，中央即派飞机炸你。在世界反法西斯战争中，中国和美国是坚定的盟友，这没错。但不可否认，1942年的美国已经在为战后的世界霸主地位进行着谋篇布局，并对全球展开渗透。就拿派出托尔斯泰和多兰两名特务入藏来说，1942年7月2日，美国战略情报局局长多诺万致美国国务卿赫尔的公函中，首先明确的就是此行为一次最高保密级别，事关亚太格局长期利益，具备战略重要性的任务。收到公函，赫尔随即批复，并且附文呈报总统罗斯福，其中特别叮嘱总统是达赖喇嘛的信函口吻，请务必视其为西藏地区的宗教领袖而非世俗领袖，以免引起任何可能的对于国民政府的冒犯。暗中展开特务行动，明面上又生怕得罪中国政府。罗斯福执政时期在对待西藏地区的态度上，美国政府有些矛盾，一方面他要满足其亚洲战略的总体需求，而另一方面呢，就在收到美国战略情报局公函的第二天，
美国国务卿赫尔在发给美国驻华大使格斯的电报中就做出了如下强调：美国铭记中国政府早已宣誓对西藏拥有宗主权，中国宪法把西藏列为中华民国领土的组成部分，对这两项声明美国政府从未提出过异议。话说到此，想必您也能够看出，虽说还在使用宗主权这样遮遮掩掩的词句，但对于西藏是中国领土，美国的心里非常明白，小动作归小动作，但国际公理，当时的美国至少在公开场合还是不敢不讲。只不过这一切自打杜鲁门执政时期开始，一步一步的就开始变了。正如之前所说，二战结束后，英法等老牌殖民主义国家纷纷示威，世界范围内的民族解放独立运动风起云涌，乱局之下，为了争夺世界主导权，美苏两国展开较量，其各自代表的资本主义和社会主义阵营也是针锋相对，大打冷战。中国西藏显然成为了西方势力打压社会主义中国的博弈场。这一场博弈中登场的，长期以来推行殖民统治不太甘心就此放手的英国政府残余有之，在取得独立后奢望继承英国在西藏殖民利益的印度政府有之，而野心最大的则非美国莫属。1947年，美国驻印度使馆代办梅瑞尔向美国国务院发电，其中建议很疯狂：鉴于西藏战略地位之紧要，美国应考虑在西藏，更具体的说，就在喜马拉雅山上设立空军基地、火炮基地、火箭基地，遏制中共，防备苏联，居高临下震慑周边。除了南极、北极，很多人愿意把中国的西藏称为地球的第三极，以示顶礼膜拜，尊崇自然。但在有些人眼中，这里无非就是另一块可以用来攫取利益的战略高地，而且不论是不是他国领土，都可以变成自家的屯兵场。说这是强盗逻辑，似乎也并不过分吧。还是那句话，美国政府的心里其实什么都清楚，所以梅瑞尔这个离谱的异想天开被时任美国助理国务卿艾奇逊回函否决。但同样就是在这份回函中，艾奇逊还写下了这样的话：美国仍十分重视同西藏的关系，这种关系要十分谨慎地通过私下的渠道发展并巩固之。说是要谨慎，说是要私底下，但随着中国国内解放战争的形势愈发明朗，美国到底还是沉不住气了。明火执仗的招呼飞机大炮没有可能，那自然就要从西藏地方的内部下手。我们还是要从一份绝密档案说起。纸已发黄，边缘磨损，看似单薄的一张单页，里面的玄机涵盖的是一段四年的历史。纸张的正中分别用英语和藏语写有这样一段标注：特此派遣本信函持有者资本夏格巴，西藏政府财政部长，前往中国、美利坚合众国、大不列颠王国及其他国家探寻开发西藏与各种商贸合作的可能，恳请途经各国政府予以认可，发放相应签证，并尽可能提供必要协助。噶夏拉萨藏历火猪年8月26日。说是叫信函，实则是就西藏地方政府所谓的商贸考察团的变相护照。
噶夏，藏语音译西藏地方政府的一个组成部分。他有什么资格发放护照呢？再看看字里行间，竟公然表达出西藏为独立国家的谬论。难怪从藏历火猪年，也就是1947年，这张纸由西藏地方政府外交局发出之后，南京国民政府从来就没有承认过。但架不住有人无视与中国的关系，公然违反国际法，承认这封不伦不类的信函。我们来注意一下，信函上已经盖得密密麻麻的签证印章，其中有英国的、美国的，甚至还有港英当局的。看得出来，对于这位信函的持有者，外国势力尤其是西方阵营可真是接触不少。那么照片上的这个资本夏格巴到底是怎样的人物呢？夏格巴全名夏格巴旺丘德丹，出了名的藏独分裂分子。之前所说的资本是西藏地方政府的官名，衔位四品。名义上夏格巴在西藏地方政府中主管财政，但通过刚才我们看到过的这张所谓护照，想必你也明白，什么财政、商贸都是幌子，打着商贸考察团的旗号，通过不断窜访，此人一直在四处游说，费尽心思脱离中央政府，极致新中国成立从未停止，但也丝毫没能达到任何目的。1950年，夏格巴及其代表团正在印度以驻印商务代办的身份与英美牵线，寻求洋主子的支持，而美国方面的直接联系人则是时任美国驻印度大使韩德逊。根据目前已经披露的材料，14世达赖喇嘛滞留亚东期间，韩德逊至少给他捎去过三封密信，鼓动其流亡国外，美国将全力提供必要的经济乃至军事援助。而其信使想必您已经猜到，正是夏格巴。说到这里，很多历史的线头我们就可以给串起来了。忽悠萨尔瓦多的代表卡斯特罗在联合国提案是美国干的，而既然把西藏问题国际化的路子走不通，那就只能寄希望于策反达赖。而中央人民政府与西藏地方政府的谈判也在紧张地进行，和平解放、团结上层、建立爱国统一战线是中共中央的战略方针，对于十四世达赖喇嘛当然必须争取。一场与时间的赛跑，发令枪已经打响。夏司马镇东嘎山，林密水清，风光美。中国边境，西藏亚东，夏日，同是节目开始的场景，同样是和周遭氛围完全迥异的心情。64年前，东嘎古寺也是夏天，也是绿意盎然，但空气中的味道却充满了紧张。1951年7月16日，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央人民政府代表张经武将军即将面见达赖喇嘛。张经武将军带来的消息，其实十四世达赖喇嘛一行已经知道，不仅他知道，全西藏地区、全世界都在关注。1951年5月23日，历经一个多月的反复磋商，中央人民政府与西藏地方政府代表团在北京签订了《中央人民政府和西藏地方政府关于和平解放西藏办法的协议》，简称《17条协议》。
协议中双方在驱逐帝国主义侵略势力，人民解放军进藏，西藏实行民族区域自治，西藏现行政治制度不变，达赖喇嘛、班禅额尔德尼的固有地位和职权不变，确保宗教信仰自由，西藏各项改革事宜，中央不加强迫等等方面，达成了高度共识。此前横亘在中央人民政府和西藏地方政府之间的诸多问题，都随着这一协议的签订得以解决。这不仅是中国共产党提出的和平、民主、团结建国政治主张的实践结果，更是祖国统一、西南边陲稳固的法理基础和坚实保障。阿佩阿旺晋美在第一时间向达赖喇嘛和亚东噶夏电告了协议的全部内容，并用生命担保中央人民政府的诚意。听老一辈的讲述，再加上工作生活的这个过程当中，去了解这段历史，和平解放西藏协议的签订非同寻常，体现了这个中国共产党民族团结统一战线政策光辉的实践。影响了到今天为止西藏能够发展的这么繁荣、这么进步，奠定了一个很好的基础。按照时任中共中央统战部部长李维汉的话说，这些文件的效果是划时代的，越往前走越看得出来。而对于当时的十四世达赖喇嘛来说，关键就要看他想不想往前走。为了促进十七条协议的贯彻执行，争取十四世达赖喇嘛及西藏地方政府上层中央选择的代表，却是万里挑一。张经武将军自参加革命起就以其出色的政治工作和统战工作能力而著称。解放后，张经武被任命为中央军委办公厅主任兼人民武装部部长，并作为中央人民政府代表之一，与西藏地方政府代表签署十七条协议。选派他担起进藏工作的重任，实至名归。从长征、抗战、解放战争一路共同走过，毛泽东非常欣赏张经武这个湖南同乡。张经武在启程之前，毛泽东特别在丰泽园召见他，边共进晚餐边关切地询问：“经武同志，还有什么困难吗？”张经武的回答是：“请主席放心，坚决完成任务。”张经武没有提半点困难，但是所有的人都想象得出，这一次任务又岂是困难二字可以囊括的。他于1951年6月13日离京，先至广州，到香港，转新加坡，飞印度，穿西金，而后骑马翻越喜马拉雅山南坡乃堆拉山口，远途跋涉一个月，抵达西藏亚东下司马。这张照片拍摄于1951年7月14日的下司马镇，照片上的张经武面色凝重，表情肃穆，看得出来他有心事。两天之后，他就将上山会晤十四世达赖喇嘛。请注意，他胸前斜挎的背包带，那是一个张经武在睡觉时都不会离身的公文包，里面装的是要面呈十四世达赖喇嘛的重要信。张将军打马上山，西藏地方政府前来迎接的官员先来了一个下马威。他们向张经武提出建至尊
要走仪式，先让达赖喇嘛升座，百官旁视，随后张经武进殿，十四世达赖喇嘛下座迎接之后再升座，然后张经武右边首席入座。如此一来，就把中央人民政府的代表摆到了属下的位置。这样的要求当然会被拒绝。张经武的随行团与西藏地方的官员产生了争辩，当然与历史大事相比，这实在只是小插曲。最终西藏地方政府放弃了升座的要求，而中央人民政府呢，也做出了一些相应的让步。安排在达赖喇嘛的会客室中进行，十四世达赖喇嘛下座迎接张经武，并且按照礼仪敬上了酥油茶和甜米饭，双方互相问候礼毕，张经武从公文包中取出了中央人民政府的信物，信物一就是十七条协议的副本，张经武一条一条地向达赖陈述说明协议内容，达赖则话语不多，只是频频点头。对于十七条协议，在这次会晤中，十四世达赖喇嘛并没有表态，他显出兴奋的那一刻是在他看到另一件重要信物，毛泽东写给他的亲笔信及这封信的藏文翻译件的时候。由中央文献研究室、中共西藏自治区委员会及中国藏学研究中心编纂的《毛泽东西藏工作文选》这本书中全文收录了这封信件。在信中，毛泽东对于十四世达赖喇嘛在亲政后能够响应和平解放的号召派出代表谈判表示赞赏，同时写道，我希望你和你领导的西藏地方政府认真地实行关于和平解放西藏办法的协议，尽力协助人民解放军和平开进西藏地区。这些语句对于十四世达赖喇嘛来说真心是太重要了。根据历史定制，历代达赖喇嘛班禅额尔德尼的政教领袖地位必须经中央政府的批准和认可，这一点十四世达赖喇嘛心里很清楚，而此时此刻白纸黑字都在眼前，他还有什么可顾虑的呢？张经武将军是带着达赖喇嘛的许诺走出东嘎寺的。那一天，达赖喇嘛提的最后一个问题是：我决定回去拉萨，是我先走，还是张代表先走？张经武的回答是：请您先走。由于沿途要为朝拜的群众讲经摸顶，因此虽然提前三日启程，但十四世达赖喇嘛一行回到拉萨已是1951年8月17日，比张经武还要晚十天。两个月后，1951年10月24日，十四世达赖喇嘛正式给毛泽东主席和中央人民政府发来电报，宣誓拥护十七条协议，愿在毛主席和中央人民政府领导下
积极协助人民解放军进藏部队巩固国防，保护祖国领土主权的统一。两天之后，1951年10月26日，中国人民解放军18军进藏部队进入拉萨城区，受到西藏各族各界僧俗群众20000多人的隆重热烈欢迎。1951年12月19日，十世班禅额尔德尼大师从青海西宁启程返藏。出发前夕，时任中共中央西北局书记、西北军政委员会副主席习仲勋特来送行。1952年4月28日，十世班禅额尔德尼抵达拉萨，并在布达拉宫与14世达赖喇嘛实现了历史性的会晤。此前，从9世班禅额尔德尼被迫离藏算起，两代班禅已在外漂泊29年。1952年6月23日，十世班禅大师一行终于返回日喀则，并恢复了历史上固有的职权和地位。这是在中央人民政府的领导下，清除帝国主义侵略干涉影响，促进西藏民族内部大团结所取得的又一重大成就。1953年12月31日至1954年4月29日，中国和印度两国代表团就中印两国在中国西藏地方的关系问题举行谈判。在接见两国代表团时，周恩来总理指出，中印两国应该在互相尊重主权与领土完整、互不侵犯、互不干涉内政、平等互惠、和平共处的原则上发展两国的友好关系。这一意见被写入了1954年4月29日双方签署的中印关于中国西藏地方和印度之间的通商和交通协定，这是和平共处5项原则第一次被明确写入国际文件。根据这一协定，此前印度在中国西藏地方的特权被全部取消。而随着1956年中尼协定的签署，尼泊尔在中国西藏地方的特权被全部取消。外国势力干预横行中国西藏的日子就此一去不回。各族和睦，边陲静清，故事似乎到此应该告一段落，但和平解放后西藏的传奇又实在是太多太多。1952年9月，张经武、张国华等西藏工委的同志专程登门府邸去看望一位爱国上层人士。此前，西藏地方政府的少数反动分裂分子组织伪人民会议，发动骚乱，叫嚣要饿死汉人士兵。严峻的形势下，这位爱国上层人士不顾禁令，打开寺庙，将大量的寺存粮食出售给解放军。他就是拉萨四大林呼图克图之一，十世地目活佛地目丹增嘉措，既是高僧大德，又是西藏历史上最早的顶级摄影师。十世地目活佛一生走过清末、民国、新中国，他的众多摄影作品被誉为雪域佛光，足以称作是西藏历史发展最好的见证之一。1942年，就在此处，拉萨药王山顶，十世地目活佛拍下了一张旷世佳作《布达拉宫》。63年后，2005年，他的儿子，西藏摄影家协会主席旺久多吉先生，就在同一地点、同一角度，又拍下了一张照片。按照老人的话说，想要明了解放前的西藏和回归中华人民共和国大家庭的西藏，期间有多少变化，恐怕把两张照片放在一起就足够了。
正如2015年8月，习近平总书记在中央第六次西藏工作座谈会上所指出的：“治国必治边，治边先稳藏。”必须坚持中国共产党领导，坚持社会主义制度，坚持民族区域自治制度等等。在60多年的实践过程中，党中央形成了扎实而有效的治藏方略。而今天此时此刻，我们来到了同一个地方，期待在镜头中成就更加绚烂的呈现。随着西藏自治区成立50周年这一值得铭记时刻的到来，西藏和平解放之后风云激荡的沧桑巨变也即将由我们为您细细道来。1949年7月8日，人民解放军尚未抵藏，而国民党政权又面临崩溃之际，拉萨街头突然出现了全副武装的藏军。西藏上层分裂分子摄政达扎突然决定与国民政府暂时断绝政治关系，限令国民政府驻藏办事处全体人员及其他机关2周之内离藏，史称驱汉事件。驱汉事件是藏独势力妄图把西藏独立分化出去的一个开端。当时英国路透社甚至明目张胆地宣称，英国从未承认西藏是中国一部分并受中国管辖的说法。面对如此纷乱的局面，毛泽东会如何应对呢？其实早在半年前的西柏坡，毛主席就已经预想到了西藏问题的复杂性，并制定了相应的策略。他说，解决西藏问题不能过于鲁莽，原因有两个：一，交通困难，大军行动不便；二，民族问题，尤其是受宗教控制的地区需要时间，不能操之过急。驱汉事件的爆发让原本不能操之过急的西藏问题变得急迫起来，而此时距离西藏最近的第一野战军正在兰州城与马家军展开一场大战。毛主席致电第一野战军司令员彭德怀，这是电文原件的复印件：攻兰州时注意保护并尊重班禅及甘青境内的西藏人，以为解决西藏问题做准备。毛主席明确指示要保护和尊重的班禅，就是十世班禅额尔德尼却吉坚赞。班禅和达赖同为西藏的宗教领袖，没有上下级之分。在佛教理论上，班禅的地位要高于达赖，不过就西藏地区的影响力和权力而言，达赖高于班禅，在世俗社会的重要性更高一点。几百年来，达赖和班禅共同管理西藏，就如同天上的太阳和月亮。藏族谚语有个说法，叫天上的太阳月亮，人间的达赖班禅。然而自从1920年13世达赖和90班禅失和，90班禅被迫离开西藏远走青海，到这时已经有20多年的历史。这时年仅11岁的10世班禅额尔德尼却吉坚赞正在兰州城内，如果能够争取到10世班禅的支持，对西藏的和平解放一定会有极大的帮助。然而阴差阳错，毛主席的电报送到彭德怀的手中时，已经错过了联络10世班禅的最佳时机。尽管毛泽东已经做出了保护10世班禅的指示，但是彭德怀在接到电报的前2天就已经向第一野战军下达了攻打兰州的命令，而10世班禅为躲避战火已经离开兰州前往青海省会西宁。之后眼看西宁也要被攻克，10世班禅又率领所属辗转来到清政府封给历代班禅的香火地都兰县香日德。若干年后，有分裂分子称，
当初随着西宁落入共产党人之手，班禅当然也落到了他们的手中。事实显然并非如此。那么石石班禅在到达都兰县香日德后，又会面临怎样的选择呢？石石班禅到达香日德后，蒋介石为了利用班禅的影响力，将西藏变成日后反攻大陆的基地，屡次派人劝他去台湾，甚至设计好了迁往台湾的种种方案。但石石班禅回答说，我是西藏人，我要回到自己的家乡去。1949年8月26号，西宁解放，得到消息的石石班禅派遣了两名心腹喇嘛到西宁，他叮嘱说，你们去看看，看这个军队讲些什么，做些什么，对我们藏民和我们的宗教是什么态度。很快两名喇嘛返回，带回了中国人民解放军布告和一些报纸文件。这个呢是毛主席手稿的影印件，这是当时人民日报颁布的团结同胞守则和其他一些相关的报道，里面有共产党关于宗教信仰自由、尊重少数民族风俗习惯、保护清真寺和寺庙的政策。在仔细看过这些文件后，石石班禅立刻派人昼夜骑马赶到西宁，主动与彭德怀取得了联系，表达了欢迎解放军进藏的态度，并坚定地说，祖国解放了，我一定要回西藏去。接着他率领所属返回西宁，受到了热烈欢迎。1949年10月1日，新中国成立的当天，远在青海的班禅给北京发来了贺电，今后人民之康乐可期，国家之复兴有望，西藏解放指日可待。获悉班禅来电的毛泽东格外欣喜，他复电班禅，中央人民政府和中国人民解放军必能满足西藏人民的这个愿望，希望先生和全西藏爱国人士一致努力，为西藏的解放和汉藏人民的团结而奋斗。就在这个时候，以摄政达扎为首的噶夏地方政府公然草拟了西藏独立宣言，并策划组成了所谓的亲善代表团，打算分别到美英、印度、尼泊尔等国活动。面对如此公开赤裸企图分裂国家版图的言行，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就西藏问题发表谈话，这是当时人民日报的相关报道。如果拉萨当局违反西藏人民的意志，接受帝国主义侵略者的命令，派出非法的使团从事分裂和背叛祖国的活动，那么我国中央人民政府将不能容忍拉萨当局这种背叛祖国的行为，而任何接待这种非法使团的国家将被认为对于中华人民共和国怀抱敌意。很快英、美、印度等国政府致电噶夏，表示不能接待这个代表团，噶夏不得不将已经派出的代表团召回拉萨。虽然所谓的亲善代表团的计划最终流产，但部分国家仍暗地为西藏地方政府提供援助，妄图支持西藏独立。随着第一批美国武器运到拉萨的，还有美英教官来亲自训练藏军。毛主席意识到，要解放西藏，不出兵已经是不可能的。解决西藏问题，从不操之过急到恐。由金立智能手机独家冠名播出。彭德怀正在主持西北解放后各项工作，远在北京的毛泽东给这位爱将发去了电令。西藏问题解决应争取于明年秋季或冬季完成之，就现在情况来看，应责成西北局担负主要的责任，西南局则担负第二位的责任。就是那个时候，这个西北呀、就结束战争了，因为小新疆不都是和平解放了。再就是呢，从青海到西藏的道路，毛主席听说是比较平坦好走。第三呢，就是班禅呢，他们这方面呢还在西北范围和便于做工作。
接到毛主席的电令，彭德怀立刻派人进藏，对西藏的情况和入藏路线进行调查。调查工作刚进行到一半，又一封急电送到了他的手中。1949年12月6日，正值北国的隆冬季节，北京西直门火车站，毛泽东的专列徐徐开出，这是他人生中的第一次出国访问。毛泽东在兴奋之余，还有一件事情一直放心不下，这就是西藏问题。他翻阅着带来的西藏材料，开始写给中央及彭德怀的信件。进军西藏宜早不宜迟，越早越有利，否则夜长梦多。1949年12月16号中午，毛主席的专列抵达莫斯科亚洛斯拉夫车站。简短的欢迎仪式后，毛主席便前往斯大林卫国战争期间在莫斯科郊外的别墅下榻。他在莫斯科焦急地等待着彭德怀的回音。彭总呢就叫那个时候的西北军区联络部的部长范明，还其他人调查，结果他一调查，搞了一个报告。什么报告呢？就是困难甚大，难以克服。说这样的话呢，彭总呢就把调查这个情况上报了，上报党中央和毛主席。如果要西北进藏的话呢，光准备工作要什么准备要什么也得2年。24天后，彭大将军终于发来了一份长长的电报，详细地陈述了短期内由西北入藏的巨大困难。电报中说，据调查，由青海、新疆入藏困难甚大，难以克服，由打箭炉分两路，一路经理塘科迈，一路经甘孜昌都，这两路入藏叫清新二路为宜。如入藏任务归西北，需在和田、于田和玉树屯垦屯粮，修筑道路，完成入藏准备需要2年，且有南疆入后藏，即由大河坝入前藏，两路每年只有4个月可通行，其余8个月因大雪封山不能行动。身在莫斯科的毛泽东接到了彭德怀的电报，连连看了几遍。彭德怀经过调查的东西，他相信不会错，由西北入藏不可能，只有从西南进军了。1月2日凌晨4时，当警卫撤走第二个丢满烟头的烟灰缸时，毛泽东把拟好的电报稿交秘书，火速发回国内。电报的内容是这样的：德怀同志，12月30日，关于西藏情况及入藏路线的电报业已收到粤西，此电请中央转发刘邓贺三同志研究。由青海及新疆向西藏进军，既有很大困难，则向西藏进军及经营西藏的任务应确定由西南局担负。我意如果没有不可克服的困难，应当争取于今年4月中旬开始向西藏进军，于10月以前解放西藏。西南各同志现在急忙，现在又给你们这个任务，主要是因为这个任务太重要了。在这个电报一发，那当西南刘邓那叫没话说了。这时西南的战事也尘埃落定，成都正式宣布和平解放。1949年12月30号，二野部队在贺龙的率领下举行了盛大的入城式，而这个仪式也标志着在整个中国内陆就只有西藏还没有解放。收到毛泽东3A的加急电报后，邓小平和他的老搭档刘伯承一起复电毛泽东：主席不必犹豫，二野是烧红了的毛铁，越打越煎熬。解决西藏问题宜早不宜迟，邓小平对毛泽东的这一指示充满信心，西南局在他领导下全力以赴，短短6天就拿出了进军西藏的方案。于1950年1月7日，
将建军西藏的方案上报党中央毛主席，并精心选择由张国华带领的集结在四川乐山和眉山地区的第五兵团第十八军作为入藏主力。部下就取了这个人的，就当时感觉到呢，张国华比较合适，进藏，因为张国华地方工作也搞过，军队工作也搞过，另外还善于开辟新区工作，年轻也比较年轻，才三十多岁吧。进军西藏不是一个单纯的军事问题，它还涉及政治、宗教、民族等一系列复杂棘手的问题。善于从政治上考虑问题是邓小平一贯的风格。毛泽东对邓小平代表西南局提出的以十八军为主力，多路向心进兵，不采用直接进入拉萨的进藏方针，深感满意。元月十号，毛泽东复电表示完全同意西南局进军西藏的计划。邓小平临危受命，肩负领导进军西藏之重任。由金立智能手机独家冠名播出。1950年元月五号，重庆曾家岩，十八军军长张国华和其他负责同志来领受进军西藏的任务。总是神采奕奕的邓小平把进藏指战员们都鼓动起来了。张国华率部集体宣誓，坚决把五星红旗插上喜马拉雅山，让幸福的花朵开遍全西藏。待命官兵们都很想不通，十八军南征北战一二十年，许多官兵都无暇考虑个人问题，这个时候终于可以安定下来，开始盘算娶妻生子，享享清福了。四川是千夫之国，而川南呢又是比较好的一个地区。当时部队不是一般的想不通，都想不通。部队呢拐这个弯，特别年纪大一点拐这个弯了比较难，特别是刚才说你看有老红军经过长征的，他的思想更难办，因为长征的时候路过那苦啊。这个时候有人开始发牢骚，把进藏说成是进藏，还有人说打日本打老蒋老子都挺过来了，这下非得把老命丢在西藏喽。1950年一月十八号，十八军召开全军动员大会，邓小平亲自参加。张国华严肃地指出，有一些老一点的同志不想去西藏，认为胸前已经有了两三枚光荣纪念章了，就想躺在功劳簿上面睡大觉了，不想再前进了，这是不对的。干部要起带头作用，要高高兴兴地去西藏。邓小平以带头鼓掌的方式肯定了张国华的讲话，后来他还给十八军将士提了词，接受与完成党所给予的最艰苦的任务，是每个共产党员、每个革命军人的无上的光荣。1950年三月四号，毛泽东从莫斯科回到北京，当他听说有部分干部战士有消极情绪时，毛泽东表示理解，但又不乏幽默地指出，是共产党员要举起手来到西藏去，谁叫你们是共产党。最后嘛，那感觉到我傻怕的嘛，到哪都到哪，有什么了不起嘛，完成祖国大业给祖国立个新功嘛。这个时候有变成另外一个困难，什么困难？留下谁，谁不干？从过去说，要想他去，那思想过的，现在呢又变成什么呢？哦，说那些不让他去，他不干，你怎么做他的工作？就这样，十八军的战士们由最初的消极对待，现在变成了抢着参加进军西藏的队伍，表决心、写血书的人纷至沓来。然而思想问题解决后，摆在邓小平面前的问题还有很多。1950年2月1日，支援司令部在重庆设立。
那个时候怎么也想想不怎么交代呢？凡是这个西藏需要的，要什么给什么。何龙一十年以后讲的更绝了啊！那捡最好的、最好的人、最好的武器、最好的马匹、最好的什么，给十八个。这时，新中国刚刚成立，进军西藏成了全国人民关注的焦点。被动员起来的不仅是西南局和西南军区，在党中央毛主席的统一部署下，整个中国大陆进行了全军全民的总动员，以支持十八军进藏。即便如此，进藏仍然有无数未知的困难。临行前，邓小平问十八军军长张国华：“你对西藏了解得怎么样了？”张国华回答说：“印象深的还是唐僧西天取经，过火焰山，通天河。”听完张国华的回答，邓小平猛抽了一阵烟，叮嘱他立即组成一支先遣队，先行出发，查看西藏情况，为主力部队开辟道路。1950年3月，出征的日子到来了，驻地群众像潮水般的涌向公路两旁，鞭炮声、锣鼓声和口号声响成一片。进军西藏最光荣，解放西藏、保卫国防的同志最光荣，你们走到哪里我们就支援到哪里。送行时的热烈气氛让十八军的官兵热血沸腾。然而由于西藏问题的复杂性和紧迫性，注定了西藏的解放之路不会一帆风顺。那么十八军将会遇到怎样的困难？他们又会如何一一克服，最终使西藏和平解放呢？1949年12月30号，解放军部队在成都举行了盛大的入城式，而这个仪式也标志着在整个中国内陆就只有西藏还没有解放了。由于西藏问题的特殊性，加之国际形势的纷繁复杂，毛泽东果断决定立刻进军西藏。收到毛泽东3A的加急电报后，西南局在邓小平和刘伯承的领导下，短短6天就拿出了进军西藏的方案。党中央毛主席最终决定同意西南局的方案，由张国华带领的集结在四川乐山和眉山地区的第5兵团第18军作为入藏主力。历史上，从中原地区到西藏，基本上都要经过帕米尔高原，绕到印度。因为从中原进藏无路可行，只能越过一座座鸟兽绝迹的大雪山，而大部队进藏更是比登天还难。为此，西南局主要负责人邓小平制定了先头部队开路的方针政策，派出一支3000人的先遣部队。先遣部队的任务是为后续部队打通道路，在到达位于青藏高原东南部的甘孜后，一边修建机场，一边等待后续部队的到来。1950年3月29日，先遣部队52师154团从乐山出发。3天后，当部队抵达了成雅公路的终点雅安后，就没有公路了，物资全要靠人背马驮。人呢，完全处于一种昏迷的状态。这个山整个是被雪封装，用牦牛啊趟路，趟出一个2-3公尺宽的呀，这么一个通道。到了山顶以后要下，下怎么下呀？这个下山比上山还难。大家呀就坐着背包，这一下这个几十个人、上百个人的就顺着这个山往下冲下去啊，滑下去，唰啪，到这是雪。通家没了，这个人没了，从这儿通出来了又。用18座山，按照谭正的说的话，就是第2次。战士们翻过雪山，接着就要越过一条又一条血水化成的冰河。过河的时候，他们只能把棉裤脱下来架在脖子上，穿个短裤头趟过去。
上了岸，赶快把腿擦干，继续快速行军。等脚好不容易暖和起来，又一条彻骨的冰河又横在了他们的面前。康藏有句谚语叫做一二三雪峰山，四五六霜的苦，七八九正好走，十冬腊月雪狗爬。先遣队却正是在霜的苦的四月，按计划抵达了甘孜，开始修建机场。然而先遣队自带的粮食非常有限，根本无法维持到五个月后机场建成。由于没有路，当时运一两粮食到甘孜的成本相当于一两银子。开始的时候那一天是一人一斤，一斤这老秤了，十六两的，以后就减到十二两，以后减到半斤八两，最严重的时候减到六两，就相当于现在四五两，三四两粮食吧。先遣部队出发前，毛主席就下达了进军西藏不吃地方的指示。因为当年长征经过西藏的时候，主席就了解到西藏地广人稀，且粮食等各种物资匮乏，如果解放军进藏时就地购买物资，势必会让当地的物价飞涨，藏族同胞们就更加难以度日了。在毛主席提出边进军边修路的指示下，进藏支援司令部和工程兵司令部已经沿着先遣部队的行进路线全力抢修公路，以保证各种物资的顺利运输。然而此时公路尚未修通，驻扎在甘孜修建机场的先遣队战士们随时面临断粮的危险。远在北京的毛泽东接到报告后，命令紧急抽调六架运输机。然而航线途经高山雪峰、峡谷丛林，气候恶劣，再加上没有航图、没有气象、通信、导航、雷达保障，随时面临坠毁和撞山的危险，因此这里也被称为死亡航线。在经历了十余次试航失败后，王洪志机组驾驶的 C-46 型8003号飞机终于在1950年5月7日突破空中禁区，在甘孜成功投下108袋大米。飞机这个载量很小，那个3000多人的先头部队被水侧心呢，无济于事，解决一两天的问题怎么？邓小平紧急给毛泽东中央军委写了个报告，为了保证18军顺利进藏，务必于9月份前在甘孜囤积150万公斤粮食。在向中央求助的同时，西南局还采取了怎样的措施解决因交通不便带来的补给问题呢？时任西南军区司令员的贺龙决定采取辎重团和汽车团接力运输的办法，抢运粮食等物资。就在冬季来临前，18军主力部队沿着抢修的公路来到了甘孜，按原计划与先遣部队会合了。而先遣队也在进驻甘孜的4个月时间里，按时完成了修建机场的任务，把部队需要的粮食等物资运送到了这里。解放西藏没有了后顾之忧。18军先遣部队历经第二次长征。金立智能手机独家冠名播出。1950年8月26号，雅江至甘孜的公路在上万名官兵的抢修下全线贯通。随着路一天天向西拓展，大军也开始渐次向西推进。位于澜沧江上游两大支流交汇处的昌都，是由川康入藏的必经之路，也是藏东、俄晋、藏南、北、中三路的咽喉要道。妄图将西藏从祖国版图割裂的噶夏政府，在昌都设置了总管署，并陆续向这里增兵。藏军全部17个代本中，10个代本被调至藏东，加上民兵共计8000余人，分别部署在以昌都为中心的金沙江西岸地区，企图阻止人民解放军进入西藏。这个时候，金沙江畔的昌都要塞就像一个炸药桶，一触即发。如果此时发起昌都战役，
部队将很快渡过金沙江。然而十八军前线指挥部却迟迟没有下达渡江的命令。此时此刻，毛主席、邓小平和十八军的前线指挥部都在等待着一个人的消息。这个人就是甘孜白利寺的武士格达活佛。1936年4月，红军长征经过甘孜，受到格达活佛的帮助，而他本人也因此和朱德结下了深厚的友谊。十八军到达甘，邓小平得知后深为感动，但考虑到西藏上层反动势力态度顽固，格达入藏凶多吉少，因为他不但要和摄政达扎等反动分子周旋，还要提防别有用心之人的暗算。因此邓小平几次急电劝告格达活佛不要成行。格达活佛却十分乐观，他认为西藏回归祖国是民心所向，何况我军已陈兵金沙江畔，西藏地方当局如敢顽抗，无异于以卵击石，此时他入藏形势极为有利。独特的发报台。一天，格达活佛把一封写给解放军的信给拉鲁看，征求他的意见。这个信的内容是这样的：达扎和拉鲁有和谈的想法，因此请把进军的时间稍推一下，一旦谈好我即返回。格达活佛不知道他的这封信已经发不出去了。这个时候，福特收到上司来电，命令他寻机干掉格达活佛，把事态扩大，挑起藏汉民族矛盾，甚至引发武装冲突。格达活佛搬到福特楼下住了不到一个星期就遇害，福特和拉鲁等人为了推脱干系很快焚尸灭迹，所有随行人员被押往拉萨主持超度，想回甘孜报丧的人员也被拉鲁软禁于昌都。格达活佛遇害后一个多月，身在北京的毛泽东才得到消息，毛主席感到非常的惋惜。与此同时，毛泽东密切注视着国际上围绕西藏问题的新动向，印度已发表声明承认西藏为中国领土，唯希望和平解决，勿用武力。英国也改变了不允许西藏代表团来京谈判的态度。毛泽东在一个批示中写道，让外交部向印度方面透露，我军就要向西藏前进了，希望滞留印度的西藏代表团能于九月中旬到达北京谈判，并请印度政府给予可能的协助，但还是没有结果。这时毛泽东仍然坚持着和平解决西藏问题的政策，在审阅昌都战役计划时指示西南局在占领昌都后暂不进拉萨，并将主力撤回甘孜，以向西藏方面表示和平解决的好意。这是一个以和为上、以打促谈的精心部署。我们是和平解放西藏，我们的总方针，他不和平，他要搞分裂，他要从祖国分裂出去，他不谈判，那就是打。1950年10月6号，十八军第52师炮兵营进至邓科，军直属炮工兵两个营及54师炮兵连进至德格，157团及53师炮兵抵达巴塘，126团到德钦，青海骑兵支队进抵玉树，各部队隐蔽动作迅速对昌都的藏军形成马蹄形的战役包围。同一天，西南军区发布命令，于10月7日开始全线渡江。为了顺利完成对昌都藏军的战役包围，邓小平专门从西北军区调来了一支骑兵部队。藏军适应高原恶劣的气候环境，骑射技术高超，然而藏军的指挥能力不强，他们虽然拿着较为先进的武器，还受过外国人的军事训练，但实战经验却非常少，而且上到军官下到士兵都是世袭，所以有不少年纪大的胡子兵，而且是拖家带口，谁也不愿意真的拼命。
战役发起第五天，邓小平根据各路部队上报的藏军稍事抵抗、急行溃逃的情况，于10月11号电令各部队迅速前往，特别电令154团和骑兵支队坚城前进，务必完成战役迂回的包围任务，务必切断藏军退路。第二天，藏军第九代本主官格桑旺堆率部400人在昌都以南的宁静宣布起义，消息传来如雪崩一般，动摇了昌都藏军的军心。昌都战役被迫打响，藏军军心涣散。早本栏目由金立智能手机独家冠名播出。戈达活佛被害后，昌都总管拉鲁才旺多吉的任期也满了，急于脱离这个是非之地的他要求卸任回拉萨。按照旧例，昌都总管必须由一名现任噶伦出任，可在拉萨的3个噶伦谁也不愿意去昌都接手这个苦差，结果资本阿派阿旺晋美被提升为增额噶伦，出任昌都总管。而阿派阿旺晋美认为，同共产党打仗无异于以卵击石，国民党800万军队还有美国精良武器支撑尚且不是共产党的对手，而把西藏男女老少都动员上战场也不足100万，武器更不如人，采取谈判的方式解决问题不失为上策。战斗进行到10月18号，眼见解放军已形成前击昌都的态势，这个时候早就不愿抵抗的阿佩总管决定弃城，率藏军4个代本和总署机关卫队于19号退出昌都，向恩达内乌齐方向逃跑撤退，但为时已晚。这时候吴忠师长已经是告诉要拖了一定20号以前赶到恩达，这个从加赞卡到这个恩达基地还有几天路程。当时执行外线距离大迂回的154团飞渡金沙江、乌兰沧江，穿越横断山脉，会同青海骑兵支队在高原上继续跨越，急行1500华里，终于赶在藏军西撤之前到达被称为五路口的内乌齐恩达巴素一线，完成战略大包围，彻底切断了藏军的退路。10月21号，新任昌都总管阿佩阿旺晋美噶伦毅然宣布起义，命令所部2700余名官兵停止抵抗，向解放军投诚。1950年10月24号，昌都战役全部结束，近2/3的藏军被我军俘获。很快，西南军区司令员贺龙下达了对藏军俘虏的政策。开始对俘虏很害怕呀。他们过去藏军抓了俘虏都挖眼睛啊，剁手剁脚，那随便怎么虐待打骂。我们也得搞着这个藏军5-6千俘虏，当时我们就这样子不打不骂不仅不杀，这样子给他治伤，自己的伤员先不治，先给他治包扎，给他看病。按照中央和军委的要求，18军向被俘藏军开会宣传说，你们都是穷人出身，解放军是穷人的队伍。在释放这些藏兵的时候，还给他们每人发了路费、银洋3-5元，私人物品一律归还。说当时那个藏军的人，他说，哎呀，你们真是这活菩萨，那个老百姓啊也看，你真是菩萨兵啊！这个几千俘虏啊，昌都战役的回去啊，一路上替我们做宣传，就说是解放军好，哎，不虐待俘虏啊，哎，这个战场纪律啊，我们执行的非常的好。这个时候，曾受藏独势力蒙蔽的藏族同胞们口中的石头不能当枕头，汉人不能当朋友，变成了哈达不要多，只要一条洁白的就好，朋友不要多，只要一个解放军就好。在昌都战役中被俘的还有杀死格达活佛的英国特务福特。
这个妄图破坏和谈的凶手也在毛主席的亲自过问下被绳之以法。昌都战役一举解放了藏东政治经济中心昌都及其周围广大地区，打开了进军西藏的门户。消息很快传回拉萨，西藏上层统治集团随之发生了分化。就在拉萨的政教领袖们还在为解放军进入藏东后是战是走是留纷纭齐说之际，由阿佩阿旺晋美执笔，40名昌都府官员签名的致达赖及噶夏书送到了。在这封上书中，阿佩阿旺晋美以其亲身经历详细叙述了解放军坦诚相见以及中央人民政府对进军西藏和谈的方针。1951年2月12号，在第14世达赖喇嘛主持下的西藏地方政府派出以阿佩阿旺晋美为首的代表团赴北京谈判。他走的时候，藏族百姓夹道欢迎，脖子上挂满哈达，身前身后尽是饱含各种希望的藏民。1951年4月22号傍晚，周恩来总理亲自在车站迎接阿佩阿旺晋美一行。西藏和平解放的谈判于1951年5月23号达成了关于和平解放西藏办法的协议。协议签订的当天，北京下了大雨，这在藏族看来是大吉的预兆。西藏的谈判代表们兴奋异常，认为天意如此。据统计，当年从四川出发的18军进藏官兵有3万多人，到达拉萨以后，这支能征善战的部队只剩下17000多人。令人惋惜的是，他们大部分没有倒在敌人的枪口下，而是被严酷的自然环境夺去了生命。而当年随军运送物资享有沙漠之舟之称的骆驼，也由当初的几千匹只剩下几十匹。这样大的牺牲只是因为交通不便。解放军进驻西藏后，毛主席指示生产与修路并重。1955年，康藏公路正式更名为川藏公路，由此青藏和川藏两条公路就像一根动脉一根静脉，牢牢地连接着新中国的心脏北京。古老的高原开始慢慢地从沉寂中苏醒过来，西藏开始有了第一所学校、第一家医院、第一座电站、第一个机场、第一条铁路。好，感谢收看由金立智能手机独家冠名播出的大揭秘，再见。